我继续回到双方第四盘，观众朋友们，你们现在收看到的是2024年全。陈毅是2018年进入到的国家二队，2020年升为到了国家一。女单的四分之一决赛当中，陈毅是以1-3败给了平野美宇。江苏无锡，2015年是获得了运动健将称号，曾获得。石平要的打，控制住台内上手。石勋妖也是选择了先盯短再盯长，形成对抗。二球起来，哦，哇，好球，对抗住，往前站。石勋妖有些该有的球啊失误了，感觉还是手上。双方的第三局，暂停回来之后，陈毅的发球，暂停回来之后，陈毅的发球。反手为了对抗，给中间，再压反手，给正手，呼呼呼，
五。中间，哇，线路上的这种变线的稳定性非常强。最后比分11-5，三局比分，第一局11-9，第二局11-5，第三局。